妈妈一定要学会的8道开胃下饭菜，简单易学，好吃又下饭。第1道，以后茄子买回家，你就试试这道红烧茄子，真的比肉还好吃。先把茄子像我这样切成小块，加1勺盐，给它杀出水分，用你吃奶的力气挤干水分，再撒上1层玉米淀粉，翻拌均匀，使每一块茄子都裹上淀粉。碗中加蒜末、小米辣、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，少许清水，搅匀调成料汁。油热后倒入茄子翻炒。我每天都在分享很简单的懒人家常菜，您就留个关注吧。下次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把茄子炒软后，淋入调好的料汁，大火继续翻炒至入味就做好了。想吃你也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2道，以后要是想吃鱼，你一定要试试这个青椒炒鱼块，香辣有味，好吃又下饭。首先把鱼肉切成小块，油热撒少许盐，直接下锅煎。煎至定型后，再像我这样晃动煎至两面焦香呈出，然后下葱姜蒜、青红辣椒、1勺盐，翻炒至断生。我每天都在更新1道不一样的家常菜，您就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时找得到我。然后倒入鱼块，加料酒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鸡精、胡椒粉，少许清水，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鱼块真的太香太有味了。第3道，真的没想到香菇这样做，鲜香滑嫩，好吃又下饭。水开倒入切好的香菇，给它焯熟捞出，油热下葱蒜小米辣炒香。我每天都在更新1道不一样的家常菜，您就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时找得到我。然后倒入香菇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大火炒至入味，最后放入青椒继续翻炒至断生即可。你也赶紧试试做吧。第4道，西红柿炒蛋是1道再简单不过的家常菜，但是想做的好吃可一点也不简单。今天我就把这道家常菜分享给你。番茄改刀切成3角形的小块，空碗打3个葱明蛋，快速的搅匀打散。每天1道家常菜，如果对你的手艺有帮助，你就给我点个小心心吧。锅中油热，倒入鸡蛋液，滑熟炒散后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，下蒜末炒出蒜香味，倒入番茄，不要着急，先用小火炒出番茄汁，倒入炒好的鸡蛋，调味只需盐、鸡精，然后再一起翻炒入味就可以出锅了。番茄炒蛋像我这样做好吃下饭，告诉我你学会了吗？第5道，皮蛋买回家不要总是凉拌，你就试试像我这样和青椒炒一炒。做法简单味道好，首先用水沾湿菜刀，这样切皮蛋的时候就不会沾刀了。锅烧空气，倒入青椒，加少许盐，一边炒一边压出辣椒的香味。我每天都在更新1道不一样的家常菜，您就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时找得到我。炒至断生盛出备用，另起锅下蒜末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倒入皮蛋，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、鸡精、蚝油，大火翻炒出酱香味，最后下炒好的青椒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第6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要是做干锅花菜，记住千万不要焯水，也不要过油，只需要这几步，做出来的花菜脆爽好吃又下饭。首先，花菜用刀切成小朵，加1勺盐，倒入适量清水，这样能有效的洗掉里面的虫卵和脏东西，捞出控干水分。锅中油热，倒入花菜，把花菜的水分炒干，盛出备用。另起锅下五花肉，煸炒出油脂，再放葱蒜干辣椒，炒出香味。好吃的关键放1勺，这个很多饭店都在用的干锅酱，不添加防腐剂，可以放心吃，还可以用它做干锅鸡、干锅排骨，都很好吃。炒出酱香味后，倒入花菜，大火翻炒入味，再撒上1把韭菜叶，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干锅花菜脆嫩鲜香，比饭店的还好吃，你也做来尝尝吧。第7道，我告诉你啊，只要半根大葱和1块豆腐，自己在家就能做出和饭店一样好吃的葱烧豆腐。做法还巨简单，把大葱切成马耳段放入碗中，加盐和鸡精、白糖提鲜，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适量蚝油，1勺淀粉，再倒入小半碗清水，搅拌均匀，料汁就调好了。准备1块嫩豆腐，用我性感的小手掰成小块。锅中油热，倒入豆腐，小火慢煎，把豆腐煎至8面焦黄，然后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咕嘟2分钟后大火收浓汤汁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葱烧豆腐葱香浓郁，特别下饭，真的巨好吃。第8道，平时不知道吃什么，那你就试试这个非常下饭的青椒火腿肠炒鸡蛋。首先辣椒用刀拍一拍，再切成小块，油热倒入鸡蛋液，炒熟炒散盛出，另起锅下葱蒜末、火腿肠，炒出香味，再倒入辣椒。我每天都在更新1道不一样的家常菜，您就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时找得到我。翻炒至断生，再倒入鸡蛋，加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，
大火继续炒匀，炒至入味，一道简单又好吃的家常下饭菜就做好了。